晕眩。嗯，我觉得这你本人，我本人感觉，因为一般女生可能捡东西，我们突然站起来，你会觉得哎，稍微拱姐这样子很正常。对。可是因为我那一阵子晕眩刚好到，我知道有的时候会乱经，我可能一假设一个月来七天好了，有时候十天，有时候一个月来两次的七天，然后我原本想说 OK 没事嘛，可是有一次晕到我就是站起来是我要拉住我家桌子这一种晕，然后我就那一天我就在群组跟女生们说，我说哎。怎么头那么晕啊，我是不是缺血还是怎么样，然后朋友说哎，那晚上我们去吃姜母鸭补一下，然后想说哦好好吃姜母鸭，姜母鸭可以补血，好像不大行，补一下补身体啦，对，那个好抽象啊，吃姜母鸭补身体啊，然后我就我只听过吃姜母鸭被酒测那一天补完，结果我回家发现是惊奇，感觉是像血崩似的那一种，就一直流，因为那个反胃活血，对。然后我隔天又刚好出国一个礼拜回来，我就开始血流不止，持续半个月。然后我想说 ，OK， 这种症状其实已经大概有六个月了，我就去看医生。六个月你才看医生，对，因为他就是时好时坏，想说下个月应该不会这样，下个月看看再说。对对对，他就是时好时坏，结果去检查之后，他是这种，其实是有关系。你哦，这个很奇妙。他原本说，其实看起来像是息肉的问题，因为有息肉的问题，你就有可能会出血不止。那息肉这个倒是很简单，你就做一个门诊手术就好了。那他就顺便把它拿去化验什么的，不到一个礼拜，医生打电话给我，他说：“哎，宋小姐，你有现在有没有空？你回诊所一趟。”然后我回去，我说：“怎么了？”他说：“啊，我跟你讲哦，子宫颈是这样，它有本身就有一个原位癌啦。那原位癌又分一二三，你刚好处于第三的阶段。原位的第三。对。然后我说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他说：因为你原位第三已经是你再跨一个阶，它就变成子宫颈癌。”所以就是他说你是不是你还是零期啦，就刚好是零期，但我就零期的临界点，他就零期当中又有分一二三，对对对对对，那我就已经在那一个还没跨过那一条线，所以要感谢那个姜母鸭啦，姜母鸭救了你一命，所以你这辈子哦，每个礼拜都要去给他吃一次。对，医生就说那你是不是很久没有做子宫颈抹片检查？我想想，哎。对，我这两年我都没有去做子宫颈抹片检查，两年就要做一次吗？对，两年就要做一次。发现那是一年，要改每一年都要做。那个是有用啊，啊没用的也要做吗？要，你有用过的就要用，就要做了。对啦，我会这样讲，是很多人是有这个以为是这样哎，对，因为这个跟那个，甚至也有出家人也认为不需要哎，是，实际上跟人类乳突病毒有关系嘛，所以现在很小，国中就要打疫苗，打疫苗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就没用过的打疫苗，有用过的就要去检查。那消息系统要怎么早期发现？如果子宫颈有病变的出血吧，月经的，等到有症状就是出血。哦，性交后出血这种哈，这种是最常见的，但是初期是没有症状的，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做子宫颈抹片。说台湾子宫颈抹片推广到现在其实非常好，因为子宫颈癌的发生率已经降到十大女生十大癌症第十位。哦，对，已经降到很后面了，这是子宫颈抹片发挥的作用。吕世伟，啊，你的症状是什么？低温烧。哦，这可以。低温烧是怎样？是温水煮青蛙这样子。因为我感觉就好像身体好像很强壮，然后我也很少感冒，是有一次大学的时候就低温烧，然后想说应该就是在学校差不多几度哈，差不多37度到38度，嗯，就要上个下，36.5嘛哈，对，那你37.38身体会不舒服吗？就是闷闷，然后深深深深不大这样子，然后想说应该就是普通的感冒，然后我朋友就给我吃那个退烧药，我吃了两三天那个退烧药都没用，然后就叫我去看医生，然后医生就去看，他就说。这感觉不是普通的感冒，他叫我去看风湿免疫科，然后我就看了风湿免疫科哦，然后他就说一个礼拜之后，他就说恭喜你中奖，嗯，中了，中了，类风湿性关节炎，啊，对，这个病它整个超活泼的哦，它怎么活泼法？它的活泼它就是它在你的关节会痛，就起初就很像会跛脚一样就会痛。然后我说隔了没多久好了之后呢，他又换左脚，啊，跳来跳，他会跳来，然后之后就变手肘，就手肘都不能弯啊。你只要有关节的地方，他会跳跃，他就是他真的很活泼，尤其是在天气转换的时候，只要天气转换，哇，痛了。
我刚起初的时候，我都连上厕所我都不敢上，我都用爬的。上厕所不敢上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很，因为要站起来，好痛，痛到我真的连厕所我都。这个跟痛风又不一样啊。不一样，痛风是尿酸过高造成的。啊，这个是免疫的问题。对，这是自体免疫，就是自己的白血球去攻击自己的关节。而且集中在手脚。你有吃药去控制的话，其实就比较不会那么痛。一般来说是女生比男生3:1，对，所以你运气太好了。我是低温而不是高温。它一般因为这种是发炎所造成的发烧，它不会非常，它不是感染造成的。它因为它的关节在发炎，发炎的话会发出很多的发炎的物质，那个物质会让你身体夯夯，有一点热又不是很高烧，对，夯夯，对，明白。好，请问你这些症痘症头居然是他所引起的，我们问第一条好不好？好。脚水肿有可能是什么疾病引起的呢？ A 睡眠呼吸中止症， B 肾结石。来，我们先看 KOL 怎么说。我会选 A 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因为这种症状好像通常比较容易发生在体重比较重的朋友身上。就是像我们有个朋友啊，之前有一次就是大家一起出去玩，他是属于就是体重稍微比较偏重一些的区段的朋友，然后我就看他晚上睡觉的时候就是带着呼吸器，然后啊我们就有看他的脚，我就问他说，哎，你的脚怎么这样子浮浮肿肿的？他就是说，就是因为他这个症状导致的。那是 B 肾结石的啊。你想想看，肾脏是一个代谢的地方，如果它有结石卡住的话，然后你每天喝茶、喝水、喝饮料啊，喝下去之后，它就排不出去，然后全部卡在那边，然后就越来越肿，越来越肿，肿跟泥巴一样。好，是 A 还是 B 呢？来，请举牌。因为我觉得他那个水肿，其实我们台湾话会讲说啊，寡醉寡醉就是油积败啊，肾不好的人，对对对，很容易水肿。像我们每天早上起床就会习惯性去压一下，或者是看一下双眼皮还在，对，明明在，那就是水肿的，不要笑，真的是这样，就会泡泡的在这，那就是知道说自己水肿。哇，你这种轮廓要到泡那很肿，我有过哎，哦真的，我真有过那时候。我觉得肾它就是在管水的地方啊，就是你的肾衰。衰竭有没有？你如果自己没有在喝水，什么肾衰竭就会怎么样怎么样？那因为我奶奶是因为肾衰竭发炎导致多重器官衰竭，然后走掉的，所以我觉得就是在肾的部分真的要很小心。呼吸在这，然后肾脏比较下面，距离来讲的话，应该是肾脏会比较相接近，用距离来判断。对，啊，他胆在这边都痛到肩来了。对，那但肾脏应该是管理那个代谢方面的问题吧？我猜是 B 了。我也是选 B， 因为我们部落那些叔叔阿姨啊，他们也是都有肾脏的问题，肾结石啊。有时候看他们脚都真的是水肿，然后有的按下去都没有，都扶不起来呢。不来 ，A 还是 B 来？萧医师，请公布答案。因为肾结石，你一定要这样哗众取宠。他是独排众议。这题确实比较难啊，因为大家会把那个肾结石，把它想成说它肾不好。肾结石很多肾功能是都是正常的，特别是石头留在原位不会动的时候，你肾是没有症状，你也不会血尿，一辈子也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所以肾结石不等于肾功能不好。好，但是脚肾功能不好，确实是脚会肿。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奇怪，这个是呼吸的问题，怎么跟脚有关？怎么扯到脚？太远了吧？其实刚刚那个 KOL 他讲的哈，没有错。胖的人，我们在因为在看肥胖门诊，只要 BMI 大于30，我们去按他的脚，按小腿的地方一按水肿，我就问他，你晚上打呼很大声哈？通常他的老婆会在旁边后面一直点头，你怎么知道？原来是你只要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你这个下半身的水分要回去心脏，是回到右心房到右心室。那打肺动脉出去的时候，因为呼吸打呼很厉害，肺动脉压力太大，它打不过去就积回来了。所以长久下来脚会肿。对，按按看好了，来看。哎呦喂，白白的，我帮你按按看。还好啦，他回得来啦，不要来，还叫一次按按，不要来，对。直接触诊了啦。怎么？按膝盖跟脚这个中间胫骨的地方。来，啊，给镜头拍啊，对。好，看有点水肿。就白白的。是不是回来比较慢？比较慢呐。
对，这里比较晚起来，就是水肿。哦，对，就是要小心晚上怕打呼很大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那是不是每个打呼比较大的都会有这个状态？哦，他那个打呼是这样，他是这样。对，然后会停好几秒，没有声音，忽然间，对，会狗两声，他自己会被自己吓醒的，对，有时候会被自己吓醒的，那这个要赶快体重减下去才会好，啊，否则就要先戴羊压呼吸器。他不是吓醒他自己，他是把高铁座位的人都吓醒。哎，而且那个吓醒的时候，那个动作很夸张哎，呀，也太吓了吧。他所有人都选 B， 只有萧医师选 A， 他喷萧医师啊。好了，选 B 的答错了，请喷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大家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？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。我就问你正常吗？